大家好，乃黑天地先生，我们今天要继续学摇摆舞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摇摆舞的时候会有一个动作会比较难，大家要准备好水跟毛巾哦。那我们今天学的第一个动作叫做 Mambo，Mambo 它长这样的拍子，右边回来，再回来，左边回来，再回来，所以1、2、3、5、6、7。好，我们一起来一次哦。右边踩一下，踩一下，回来，左脚，右脚，回来，右脚，左脚，回来。所以它完整的长一次是长这样的：右边让开，又回来；左边右脚让开，又回来。这时候呢，如果只有脚动作，看起来就变枯燥，所以我们记得我们要加上我们手的动作。想象一下你手好像拿着飞机一样。小朋友在玩飞机一样，右边回来，左边回来，右边回来，左边回来。因为这动作手跟脚的协调性很重要，所以比较难。我们从背面一起来做一次哦。好，右边回来，左边回来。我们跟着拍子一起来一次，1、2、3、5、6、7，1、2、3、5、6、7，好，手跟脚都要做到哦，这样动作看起来会比较漂亮。所以我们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连续做3次，5、6、7、8，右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左边，1、2、3、5、6、7，哦，大家做得很棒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要讲到今天最难的一个动作哦，它叫做循旋 break。大家有准备好水跟毛巾了吗？因为这动作真的有一点点难，小小的难哦。我们先看我做一次，5、6、7、8，踩点踩跳跳开合，是不是有一点难呢？如果觉得难的，我最后会再教一个简易版的版本，大家不用担心。我们一起来再跳一次，前踩点，后踩跳跳开合。好，我们从背面一起来一次哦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跳跳开合。好，我们一起再一次，5、6、7、8，踩点踩跳跳开合。如果大家觉得这有点难的话呢，可以把它变成一个简易版，就踩点踩，脚就举起来就好，走路就好了，走走开合，开就不用跳太大，就小小一个开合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再一次简易版的哦，走点踩，走走开合。我们从背面一起来再一次简易版的，5、6、7、8，走点踩，走走开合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接下来要把3个刚刚学的循旋 break 加在一起，再加上一个循旋 break，3次 Mambo， 1次循旋 break。所以我们一起来做一次哦。5、6、7、8，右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左边，还有一次哦，右边。左边准备接循旋 break， 踩点踩跳跳开合。好，我们从背面一起来一次哦。5、6、7、8，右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左边，还有一次哦，右边、左边。好，这样循旋 break， 踩点踩跳跳开合。好，这是我们今天学的第一个跟第二个动作结合在一起。那我们今天学的第3个动作呢，它很简单，叫做 knee step， 所以翻成中文就是拍你的大腿，所以把你大腿举起来，大腿举起来，大腿举起来，大腿举起来。然后我们举起来的时候呢，我们手顺便就拍下来，拍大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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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记得很重要一点，要拍出声音来咯，拍大腿，拍大腿。拍大腿，拍大腿，哒哒
大大。然后呢，我们千万不要做人只有手微微的举起来就这样拍而已哦。记得大家手一定要举高高的，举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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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把它拍下来。来，一起来做一次哦。拍下来，拍下来，拍下来，拍下来。所以我们连续做4次，就是这个动作。6、7、8，一次、2次、3次、4次，我们就完成了这个动作。我们一样呢，连续做3次的这个 knee slap， 以后呢，后面接一次循旋 break， 我们一起来做一次。6、7、8，第一次，好，第2次，第3次。好，准备。这时候我们接下来我们最难的今天的动作，循旋 break， 踩点回来，跳跳开合。好，我们从背面一起来一次哦。6、7、8，拍拍拍。第2次，拍拍拍拍。好，第3次，拍拍拍拍。准备接循旋 break， 踩点踩跳跳开合。好，然后我们来跟着音乐一起来跳一次哦。等一下拍大腿的时候，你可以随性往哪边拍边转向都没问题。6、7、8，拍拍拍。好，换方向也可以，拍拍，再回来，准备一个循旋 break， 踩点踩哈，跳开合。好，我们从背面一起来做一次哦。6、7、8，拍拍。好，准备转向，拍拍拍。好，再回去。拍拍拍，准备接循旋 break， 开合。好，大家做得很棒。那我们今天总共学了3个动作，还记得第一个动作吗？第一个动作是 mambo， 所以我们跳3个 mambo， 接一个循旋 break， 然后再跳3个 knee slap， 就是拍大腿，然后再接一次循旋 break。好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准备好，我们就再一起来一次，跟音乐来喽，准备。6、7、8，右边，左边，右边，左边，还有一次哦。接喽，循旋 break。拍大腿，换方向，再回来，准备接循旋 break， 踩点踩跳，跳开合。哦，大家都很棒。这动作呢，每天在晚上睡前的时候，我们都可以来跳一次哦，把这动作深深的记在你的身体里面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再从背面呢，我们来跳一次。还记得每当我们敲音乐的时候，要想象一下屁股下面有个瑜伽球要做它，身体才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动作。6、7、8，准备接循旋 break， 踩点踩跳。跳开合，好，换方向，换方向，准备接循旋 break。今天动作是不是有点难一点呢？大家手流汗呢，所以大家记得拿起毛巾稍微擦一擦。我们准备跟着音乐来最后一次喽。
6，6、7、8，右边。准备接循线 break， 踩点踩哈，开合，好拍，转到后面去，回来。好，接循线 break。大家做得很棒，是不是有点难呢？如果有点难的，我们会试试看我们的简易版。所以呢，简易版我们再帮大家快速的复习一下：踩点回来，走，开合，是这个动作就稍微比较简单呢。好，所以大家记得在家睡前都稍微复习一下。每天睡觉前想一想，这动作在做什么呢？然后呢，隔天早上就发现这动作莫名其妙，你就会跳了。好，大家做动后，我要记得多多运动哦。大家准备好一起跟着 Teddy Sensei 一起跳摇摆舞了吗？大家在煮菜的时候也有一起顺便一边煮菜一边复习上次的脚步吗？我每个脚步呢都在生活中都可以放进去哦。那我们今天学习到的第一个动作叫做 Fall off the log， 所以它的中文叫做从独木桥上摔下来，它长这样的哦。只是看起来这东西的动作呢，是来自于想象好像从独木桥边走要摔下的感觉，所以有一种要摔下的感觉啊，摔下来啊，摔下来的感觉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舞步怎么做呢？一开始的呢，第一拍，脚举起来，然后接下来脚往后踩，另外一只脚往旁边，然后跨过去，好，再一次，脚举起来，然后往后踩，往旁边，脚踏过去，再一次，脚举起来，往后踩，往旁边，脚踏过去，举起来，往后踩，往旁边，脚踏过去。那我们就右边到左边，左边到右边。我们来加速来一次哦，6、7、8。好，我们再来一次，用跟着拍子来一次哦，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6、7、8。好，大家做得很棒。那我们今天要连续跳3次这个 Fall Frog。所以接下来会加一个新的动作，叫做 Tap Tap Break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动作怎么做的。Tap Tap 交叉，转一圈，然后做须弥。大家在公园的时候，或是以前小时候有玩过凌波舞吗？就是这种有一个棍子慢慢过去那一种，就有这种动作。所以呢，我们这动作呢，前面3拍，1、2、3，接下来脚交叉了以后。把它转圈，转回来，又回到原位。接下来呢，手展开，去摇摆你的肩膀，摇你的肩膀，就这动作。所以我们跟着拍子来一次，1、2、3，转圈，6、7、8。好，我们一起再一次哦，6、7、8，点点转，转圈，扭甩肩膀。所以呢，我们接下来要把我们今天学过的 Fall off log 从独木桥摔下来做3次，以后接一个这个甩肩膀的动作。好，6、7、8，从独木桥摔下来，哈哈，后面打开交叉，后面打开交叉，再一次。好，准备要来接甩肩膀哦，前点。旁边点，后面转过来，甩肩膀。好，我们从背面一起来做一次哦。准备好喽，从独木桥摔下来，6、7、8，哈，踩踩踩，哈，踩踩踩，哈，后面旁边前面，哈，后面旁边前面再次，哈。后面旁边前面哈，后面旁边前面，好，准备好喽。前点
旁边点，后面交叉好以后就可以转过来了。交叉转一圈，就来须弥。好，就是这个动作。然后我们跟着音乐一起来一次。好，跟着音乐一起摇摆，享受这个音乐。6，6、7、8，哈，踩，哈，踩，再一次。准备前点后点，前点后点，转圈，须弥。好，大家做得很棒。这动作早上去公园喝茶聊天的时候都可以去练习哦。那我们就跟着音乐继续来一次背面的哦。6、6、7、8，哈，踩，哈，踩。好，准备前点，旁边点，转圈，交叉，须弥，甩肩膀。好，大家做得很棒。那接下来就是进入到我们复习的部分哦。我要把之前学过的 Mambo 一起复习一下，还有我们的 knee slap， 大家还记得吗？这些动作平常大家在睡觉前都可以稍微的复习一下。首先帮大家复习第一个动作 Mambo， 还记得之前拿飞机的动作吗？飞机，踩，右边脚让开，交叉，旁边脚让开，回来，这就是我们之前学过的 Mambo。所以我们还有学过一个动作叫做 knee slap， 就是手要记得要举起来，然后拍你的大腿，拍大腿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之前学过的 Mambo 跟 knee slap。在这两个，还有学过另外一个动作叫做熏宣 break， 就上次有说过比较难一点点的动作，它长这样的：前踩、前点、后踩。跳，开合。那它今天我都跳简易的版本，简易版本是长前踩点回来走，开合。好，所以我们稍微复习一下上礼拜学过的动作，3个 Mambo 再加一个熏宣 break， 然后再3个 knee slap 再加一个熏宣 break， 来看一次哦。6、7、8，右边，左边，右边，左边。好，最后一次，右边，左边接一个 break， 前踩点，走，开合，准备来拍大腿，转向，拍大腿，转向，拍大腿，准备接最难的一个动作，踩点踩，走，开合。好，我们就快速的把之前的动作学了一次。今天最难的就是要把这个动作跟今天学过的从独木桥上摔下来，整个串在一起。好，然后我们就第一个是 Mambo 跳3次加一个 break， 然后我们 knee slap 跳3次加一个 break， 加上今天的从独木桥上摔下来，我们跳3次，然后我们最后加上一个点转过去甩肩膀。这个舞序呢听起来有点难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，因为我会帮大家提醒一下，大家只要跟着我跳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先不跟音乐，我们先来跟着数拍来一次哦。6、7、8，右边，左边，右边。好，第3次，右边，左边，加上一个简易的 break， 前踩点回来，走，开合，然后这样拍大腿，然后转向后面拍大腿，再回来，最后一次
紧接着接一个 break， 前踩回来，走，开合，接上加今天的，从独木桥上摔下来，就，再一次，啪，走，最后一次，加上这个前点、旁边点交叉转一圈，甩肩膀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跟着音乐一起来一次喽。6、6、7、8，右边。准备接上一个 break， 踩点，开合，抬大腿，换方向。好，准备回来。准备接一个 break， 踩点走，开合，今天的好，最后一次哦，准备往前点，交叉转一圈，虚密甩肩膀，好，大家都很棒。好，这动作有点长，比较难，大家有没有都学起来呢？那我们现在拿个毛巾稍微擦一下，我们准备来从背面一起再跳一次喽。好，深呼吸，让你的心跳缓慢下来。准备好，我们再来跳这一次喽。好，我们从背面一起来跟音乐再一次。记得我们做瑜伽球。6、6、7、8，右边，左边，好，第3次哦，准备加 break， 踩点，开合，拍大腿，准备换方向，好，准备回去喽。加上 break， 踩点，开合，独木桥，好，第3次，准备接上甩肩膀喽，点转圈，甩肩膀，好，大家都甩出来了吗？这回去呢，晚上睡觉前也可以跟你的好朋友或是老婆、老公一起互相玩耍一下。好，那大家是不是都累了呢？喝杯水，然后谢谢大家。今天我们来休息一下，喘口气。